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恐怖的话题——缅北公海医疗船。如果你以为缅北只有诈骗集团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还有一个比诈骗集团更恐怖的存在，那就是缅北公海医疗船。很多人都好奇，那些偷渡或者被骗到缅北的人，为什么会莫名其妙的消失？其实，他们中的一部分人被卖到了缅北公海医疗船，这里是人体器官的屠宰场。只要上了这艘船，等待他们的就是无尽的噩梦。他们会被带到乌黑的房子里，就像待宰的羔羊一样，直到买家上门看货。一旦器官匹配成功，那他们的生命也就走到了尽头。有人说，只摘除一个肾脏，不还能活吗？你把这些恶魔想得太简单了。他们会把2颗肾脏全部摘除，还有肝脏、心脏，甚至于身体上所有有用的器官。这些被买家看中的人会被带到器官交易场所，也就是大名鼎鼎的缅北公海医疗船。到了这里，会先把他们捆绑起来，然后就会被强行固定在手术台上。有些人说，这些恶魔为了省钱嘎腰子不打麻药，其实是不对的。他们一定会给受害者打麻药，但不是为了受害者的感受，而是害怕受害者乱动，把腰子给嘎坏了。一般来说，一次就嘎一个腰子，另一个腰子还要等待别的买家，而一旦匹配成功，也就意味着受害者的另一个腰子也要被割除了。但是这群恶魔为了利益最大化，会在此之前先给受害者放血。为什么要放血呢？当然是为了卖钱。只要把他的血液给放干，肾脏也就顺带摘除了。当然，他们并不是只摘除肾脏，包括肝脏、心脏，只要是可以交易的器官，他们都会摘除。而这些受害者的尸体就会被直接丢进大海中，销毁证据。反正这些受害者要么是被骗，要么是偷渡过来的，根本查不到信息，所以他们也并不担心。可以说，缅北公海医疗船的恐怖是文字无法描述出来的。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这种事情肯定不会发生在我们身边。别急，我们来看一组数据。据统计，每年等待器官移植的病人多达200多万，但是愿意捐献器官的人却是寥寥无几。你可能觉得这跟自己没关系，但是当你的亲人需要器官移植的时候，你就能感受到这个数字有多么的残酷了。正是因为器官移植需求量很大，利润非常高，才催生出了不法分子铤而走险也要干器官交易这条路。很多人明知道这是违法的，但还去做，就是因为利润太高了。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这种事情离我们很遥远。但是我们要知道的是，只要还有器官移植的需求存在，器官非法交易就不会停止。所以我们要呼吁大家重视这个问题。首先，我们应该积极宣传器官捐献的重要性；其次，我们要提高警惕性，不要轻易相信陌生人；最后，我们要呼吁相关部门加大打击力度。杜家，人人可用的 AI 创作工具。